婆婆来照顾坐月子的我，却咒骂说我将她的儿子抢走了。她不给我做饭，甚至我吃多一个南瓜她都要心疼的指责我败家。月子期间吃得太差，导致我身体亏空，出了月子直接没有了奶水。婆婆对我拳打脚踢，骂我心肠歹毒，故意不给孩子喂奶，推搡间我被她推下楼梯，一命呜呼。可是老公回家却帮他妈做伪证，说我是失足摔死。我妈想上门为我讨回公道，却被他们一家欺辱，妈妈被逼得发疯。而他们高高兴兴地搬进了我家的房子，虐待我的孩子，用我的保险金另娶他人。再睁眼，我回到了我刚生完孩子那天。闺女，你醒了，伤口还痛不？上一世我被那畜生的一家人害死之后，我的妈妈为了上门替我讨回公道，并且要求带走女儿，却被逼成疯子。他们侵占了我们家全部财产之后，将妈妈关进了精神病院。我死后灵魂不甘地飘在空中，看着这一切，我怒火滔天，周围的空气在我的怨气之下不断压缩。再睁眼，面前是我妈苍白的脸，眉宇中满是担心。我这是重生了，重生在我生完孩子这天。看着眼前鲜活的妈妈，我眼眶顿时盈满泪水。现在我既然重生了，我必要保护好妈妈，让他们这禽兽不如的一家人付出惨痛的代价。妈，我没事，刚生产的我虚弱的不行，说话都费劲。我知道是因为生产时耗尽了全部精力，生产时我因为胎儿不正应该要剖腹产，可是老公一家人却坚持非要我顺产，说是顺产省钱，而且经过挤压的孩子会更聪明。剖腹产要打针的，要是害得我的宝贝孙子不聪明，我就吊死在你们医院，医生在外要老公签字，可是婆婆却在旁边一蹦三尺高。于是我被迫顺产，在产房整整疼了六个小时，直到羊水流干也无法生产。医生说再不剖腹一尸两命，老公却还在犹豫，婆婆骂骂咧咧，我妈妈抢过单子立即签字缴费，才让我由顺转剖。他们人呢，都去看孩子去了，一家没良心的，你这九死一生他们从头到尾问都没问过。说完我妈抹了抹眼角的泪水。妈真后悔当年逼你结婚，当年父亲身体不适到医院一检查已经是肠癌晚期，没过半年就撒手人寰。从那之后我妈精神状态就变得很差，她总怕自己也有一天突然走了，这世上剩我一个人孤苦无依，于是不停地让我相亲。我现在的老公张宇就是相亲认识的，当初他老实勤快，对我无微不至，于是我们很快结了婚。可是婚后张宇像是变了一个人，懦弱妈宝。为了不让我妈担心，我总是对他报喜不报忧。在医院住了一天，婆婆就要求我出院。上一世她也是这样，因为她期盼的孙子生下来变成了孙女，让你们那个时候去查性别，你不去，现在好了，生个赔钱货，还花了好几千剖腹产，你还有什么脸住院？婆婆在旁骂骂咧咧，完全不顾及我的感受。我看向老公，对上我的目光，他快速地低下头避开。果然，这个懦弱的男人永远是这样。看来去复留子迫在眉睫。医生说我的情况不太好，最好多住几天。婆婆直接在医生办公室大声咒骂。你们这黑心医院骗了我们多少钱，能顺产非得剖，现在还要在这住，是要吸干我们老百姓的血是吧？住院住什么院？我们那个时候生完孩子直接下地干活，身体还更健康了。我告诉你们，今天不让我们出院我就躺着不走了，除非你们医院不准收我们钱，不然我们现在就要出院。我听着病房外传来和前世如出一辙的叫骂声，心里不禁冷笑，这死老太婆就算重来一世依旧是如此无耻。但是这一次我不会再懦弱，我要他们一家血债血偿。我妈要我回家坐月子，婆婆却坚持要我们在家里坐。但是我们现在住的房子是租的，房东一般都不允许产妇在租的房子里坐月子。我知道她只是怕给我花钱，在她心里我们家的每一分钱都应该是她儿子的，我花的每一分钱都是她儿子的。我拍拍妈妈的手，妈没事，我自有打算，我反手订了一个50,000的月子中心。就在婆婆还在和医生吵吵的时候，月子中心的人上来接我了。李小姐，是您预定的咱们安心会所豪华月子套餐是吧？我们是安心的工作人员，是负责来接您的。什么？李沁，你预定了豪华月子中心？张宇一听面色不悦的吼道。正在医生办公室撒泼打滚的婆婆听见她儿子的喊叫声，立马爬起来跑了过来。什么月子中心？有我过来伺候你还不够？你订什么月子中心？就这么挥霍我儿子的钱是吧？别以为你生个丫头片子就能作威作福了。我花的是我的钱，关你们俩什么事？什么你的钱？你嫁给我儿子，你的就是我儿子的，不经过我们同意，你一分都别想花。现在立马退了，把钱交给我，否则别怪我赶你出去。看着这一老一少丑恶的嘴脸，我发出一声冷笑。这一家人对别人的钱占有欲可真大。那不好意思，钱在我手里，我想怎么花就怎么花，你们拦不住。婆婆张牙舞爪的想过来撕扯我，两个魁梧大汉直接挡在我面前。我早料到会这样，在预定的时候多加了20,000块钱，将我家情况说了下，要求他们在这一个月内必须保障我的月子生活不被影响。老板收了钱立即保证会所的保安随时为我服务。我妈和孩子和我们一起走，这俩人不准他们去，俩人只能眼睁睁看着我带着孩子扬长而去。到了会所安排好后，我立即联系了一个律师，让他起草离婚协议。闺女，你要离婚？我放下手机认真的看着我妈。是的，我要离婚，可张宇他毕竟是孩子的爸爸，而且你现在刚生完孩子，想起上一世的结局，我觉得不该瞒着他，他是这世上最爱我的人，于是我将重生的事告诉了他。闺女，咱们离婚，远离这一家畜生。听完我平静的讲述，妈妈已泪流满面。婚是要离的，仇也要报。还没等到律师过来，倒是张宇那一家先摸过来了。你们来干什么？我沉下脸，张宇一家似是没想到以前逆来顺受的软柿子为啥生完娃不受他们的控制了。我们打听了，这月子中心2-3万一个月，你这个败家娘们拿着我儿子的钱自己在这挥霍享受，想得美。既然交了钱，
那我们作为一家人自然有住在这的权利，凭啥你自己在这享受人伺候，你也这么觉得吗？张宇，我转头对那个懦弱的男人问道。我妈说的没错，李沁你太任性了，不和我们商量把孩子带走了不说，还花这么多钱住这里。你把这钱给我妈，我妈不给你伺候的舒舒服服。听到这，我忍不住当场翻了个白眼。如果没有上一世的教训，我估计还真信了这番说辞。上辈子我坐月子，婆婆说来伺候我，却不肯给我做饭，只有她儿子老公吃完的剩饭混到一块给我吃。如果她儿子不回家，那就不做饭，直接给我泡面冷馒头吃。因为我多吃了个南瓜，整整对着坐月子的我咒骂了三天，骂我是猪，骂我生的赔钱货。甚至在我给孩子喂奶的时候，我看到公公在门缝里偷看。我将这一切委屈告诉老公，他却说我内心肮脏，容不下他的父母。因为吃得太差，我的奶水很少，闺女需要吃奶粉。婆婆大发雷霆，一天不花钱你就心里难受是吧？喝什么奶粉，米汤不是也一样？我被她整得心力交瘁，只能把奶粉藏起来，等到她出门了才给闺女喂。这是我绝对不再受这一家人的窝囊气，并且要腾出精力更好的报复回去。我知道他们会找来，但是没想到来得这么快。刚好是饭点，工作人员上门送饭，一推门看见我们这么大一群人剑拔弩张的气氛，把饭放下就急忙出去了。老公一家人一看月子餐竟然这么丰盛，直接不要脸的将饭端走吃了起来，一边吃一边评价，这饭确实不错，你可真会享受，花着我们儿子的钱在这爽的累。再说一遍，我没有花你们的钱，我花的是我自己的钱，不要对别人的钱那么大的占有欲。你有种再说一遍。我那爱打人的超雄公公直接将碗摔在地上，无法无天了是吧？别以为你住这我不敢动手，上次医院我没去，否则就你这样的婆娘我当场就打死你。什么你的钱，嫁到我们老张家就是我们老张家的。对呀，儿子儿子生不出来，生个赔钱货还就以为自己多高贵上了。我跟你说，这饭你别想吃，你就看着我们吃，等会我们还要去把钱要回来，让你住大街上去。我冷笑着没有接话，静静地听着他们大放厥词，瞄了下屋子上边的监控，正在录着。他们一家不知道这月子会所都是有监控的，我要的就是他们来闹，这样在离婚的时候我更能掌握主动权，我还要把这一家人彻底搞臭。于是我给保安看了照片，告诉他这几人要是来了不用拦着，就让他们进，但是他们需要守在房间附近，如果我这边给他们发消息或者是大声呼救，他们必须第一时间到场。老公一家翻来覆去就是那几句话，不是种吧就是惦记我的钱，要么就是骂我生个女儿。看着他们骂得口干舌燥，我拿起手机给门口的保安发去消息，可以来把这家人赶出去了，以后不要再让他们进来。于是门咣当一声被大力推开了，进来了五六个五大三粗的壮硕肌肉男，直接把张宇他们一家围住。在我们这闹事是吧？为首的男人直接走到了公公面前。公公虽然每天在家跟个超雄体似的，但是面对身量比自己强壮许多的健硕男性，顿时收起了气焰，屁也不敢放一个。你们是谁？黑社会吗？把你们老板叫过来，我们要退费。婆婆仍旧梗着脖子道，你们把我们这砸了还敢说我们是黑社会？退钱？进了我们这就没有退钱的道理，你退一个试试。说着上前直接揪起了婆婆的衣领子，甚至把她提了起来，像是提起了一只小鸡仔般轻松。她的脚使劲在空中扑腾，试图找到一个着力点，但此时此刻她的儿子和老公却站在旁边一声不吭，甚至连上去拽她的动作都没有。终于在她的老脸都被衣服领子勒红的时候，对方将她放下来，并且伸手整理了下她被抓的皱巴巴的衣领，吓得她连连后退。公公看见他这么怂，表情不耐烦地想把他推到一边，结果把他一屁股推到了地上，地上还有刚刚公公发疯时摔碎的碗，他一坐刚好坐在一个陶瓷碎片上，只听见他呀的一声尖叫，然后弹跳起来，屁股上冒出股股鲜血，迅速染红了裤子，一大块碎瓷片深深地扎在他的大腚上。杀人了，杀人了，你们这黑店杀人了！他扯着嗓门叫唤，引得其他房间的人纷纷出来看热闹。见此，他的表情动作都更加夸张。儿子，快报警，把他们这黑店的人都抓起来，还把妈弄伤了，必须让他们赔钱。张宇听了婆婆的话，迅速拿起手机拨打了报警电话，保安们站在原地未动，房间门口还围满了看热闹的人。我的手机突然微微一震，我拿起一看，是老板发来的信息。美女，这下怎么办？怕是有点不好收场。放心吧，等警察来，无论什么情况我都会全权负责的。看到我的保证，老板立马悠哉悠哉地收起了手机，还去搬了个凳子直接坐下了。报警报呗，你们先来，我们这又打又砸还为难我们客户，我们只不过上来维持下秩序，你自己摔一跤砸到你的老腚了，关我们屁事。大哥一副气定神闲满不在乎的表情。张宇他们一家心里也没底气，毕竟人家说的是事实，但是事已至此，不管事实如何他们都得死死赖住。你胡说，分明是你把我妈推倒在玻璃碴子上。你们先是不经过我们家属同意收钱在先，后聚众围殴我们在后，等警察来你不光要赔钱，我们还要你坐牢，把你们这弄倒闭。除非你现在立马赔我们100,000外加给我们退费，到时候警察来了我们可以改口，不追究你们。听着这恶人先告状的口吻，在场的人不禁笑出了声。我开门做生意不是被你们吓大的，还给我搞倒闭，还赔偿你100,000，你脸怎么这么大呢？一点碧莲都不要了是吗？而且告诉你，我们这屋子里都有监控，客户可根据自身隐私需求自行开关。不好意思，你这个今天全程可都开着 4K 高清呢，给你黑头都能给你拍着，你吓唬谁呢？这屋里头都是女人在床上睡着，你们还敢安监控？只见大哥抬手指了指方向，张宇他们这才看见房子上方角落里确实有一个明晃晃的摄像头，顿时静了声。谁报的警？我婆婆好像看见了救星。警察同志，快把这家黑店关了。
这黑店不光骗我们的钱，还打人啊！一边嚎叫着，一边还把自己满是血的大腚展示给警察。为了讹钱，他甚至不想着去治疗，而是任由那个碗片扎在屁股上。你可不能冤枉人啊，大姐！你这血屁股明明就是被那老头子推的，不能赖我们店头上吧？我们可是有监控为证，就是这家店打的我呀，没天理了！警察同志，你看着点，找这么多彪形大汉来欺负我们小老百姓啊！你们可得给我做主啊！我这一把老骨头，他们是想要我的命啊！我要去最好的医院找最好的医生给我看，所有的费用都得他们垫出，还有赔偿我的精神损失费。他的脸上涕泪横流，时不时用手指着店家，眼神中充满了愤怒。真是好演技，奥斯卡都得颁给他。不知情的人估计还真找了他的道，以为他是有多大委屈呢。是啊，这店太黑了，诓骗了我们家钱，还打我们一家，没天理啊！警察你们得给我们做主啊！超雄公公此刻也不超凶了，一副受了委屈的老实人做派。警察同志，我是事件当事人，我可以为店家作证。是我公婆先来闹事，碗是公公打碎的，婆婆也是公公推的，和店家无关。李沁，你怎么胳膊肘往外拐？张宇不赞同的对我说。我翻了个白眼，懒得理他。哎呦，丧良心啊！我来照顾儿媳妇月子，不念我的好，非要来这上当受骗。我们来帮他还倒打一耙哟，这是造了什么孽呀？娶了这么一个媳妇，拿着我们家的钱，装别的男人口袋里，你别血口喷人。我闺女住月子会所的钱都是我们自己的钱，就你儿子一月那仨瓜俩枣，也好意思拿出来说？本来沉默不语的我妈听了这话也忍不了了。什么你的钱，出嫁从夫，都是我们老张家的钱，不经过我们同意你敢私自花？大清已经亡了还三从四德呢？再说一次，别对别人的钱占有欲这么大。眼看面前吵得个个面红耳赤，七嘴八舌，听得脑瓜子嗡嗡的，警察抬手让大家都闭嘴。这位阿姨，不然您这边先就医，我看你这挺严重的，我们这边继续处理，有什么进展通知你。看着婆婆一裤腿的血，警察好心劝诫。让我走？你们是不是和店家是一伙的？把我们哄走就万事大吉了。我不走，今天不给我赔钱我就不走。他越说越激动，甚至直接躺地上去了。为了钱可真能忍啊。周围人都看得龇牙咧嘴，可婆婆毫无察觉，如果不是那个碗片还插在她屁股上，估计她就地翻滚。警察同志，多说无益，我不想跟这种蛮不讲理的人打交道，我们店内有监控，一看便知。大哥看着这一家无赖，直接亮出杀手锏。眼看着一行人要下去监控室，婆婆连忙抓住警察的裤脚。警察同志，你得先让他们把医药费赔给我。阿姨，我们这边还不清楚情况，要先看监控才能进行责任划分，您可以先让家里人送您就医，保存好发票，如果是店家责任，到时候我们会让店家赔偿医药费的。婆婆自知理亏，便在地上孤勇着，试图阻拦警察去看监控。无奈，两个警察只好从她身上跨了过去。众人纷纷跟随着警察的脚步，从她身上跨过去。而她的老公儿子此时此刻没有了报警时的趾高气昂，像个鹌鹑一样，只让她在前边冲锋陷阵，身后跟着乌压压的人群一起跟着警察去了监控室。警察看完了监控，又对着围观的众人了解了一下情况后，让众人都散了，然后又返回二楼。没想到婆婆还在地上躺着，没人管。我和妈妈在床上坐着，公公和老公在沙发上神在在的。情况我们了解了，监控也拍得很清楚，您儿媳确实是订了月子会所，你们要来这吃住，退钱并没有经过您儿媳同意。还有阿姨，您这伤口是您老公推的，和人家店里无关，监控为证，你也确实讹不上。看您这情况扎得还不轻，我建议是赶紧让您家里人送您去医院治疗。说着看向老公和公公，这俩人却像没听见似的。警察同志，那就不说我妈的事了，我现在要接我媳妇回家，刚好你们在，是不是应该做主让这店把钱退了呀？我们现在就带人走。我不同意，这是我花钱订的，我要住的，我不会退。老婆，咱回家，我妈和我肯定能照顾好你，再说不还有你妈呢，这钱省下来到时花在孩子身上不好吗？老公突然一改刚才的嘴脸，语气温柔地说，再说现在我们的房子是租的，这么贵多不划算，我们不还要攒钱买房吗？她怕是忘了，她妈还刚刚一口一个赔钱货的骂着刚出生的女儿，花孩子身上，你家嫌弃我生的是女儿，连院都不让我住。你可别再说笑了，我是不会让你们一家继续吸血的。公公听完上来试图将我从床上拽下去，你个没家教的东西，今天我非得好好教育教育你。我妈见状直接挡在我的身前，你干什么？警察在场，你还敢对我女儿动手不成？警察也没料到，立马上前压住公公。现在虽然是家庭内部纠纷，但是如果你动手打人就涉嫌故意伤害，既然产妇不同意退要在这里住，你们就应该尊重，再如此闹事的话，我们只能把你们带回局里行政拘留。一听这话，这一家子顿时老实了，一个一个也不吭声了。你们先回去带着阿姨上医院看看去吧，也别在这耽误产妇休息了。小伙子，老婆冒死给你生儿育女，你要好好珍惜，这是不能这么干。张宇和公公一听，今天也没其他办法了，只能带着婆婆悻悻离开。他们刚走没多久，律师就上门了。幸好你们来得晚一步，否则就和那一家人撞上了。现在我还不想让他们知道我准备离婚的事。律师表示赞同，我们必须充分掌握有力证据之后才能亮出底牌，省得打草惊蛇。除了律师，我还找了一个私家侦探。我记得上一世我死后一个月，张宇就娶回家一个带着肚子的女人。依照婆婆的德行，肯定不可能同意张宇娶怀着别人孩子的女人，那么只有一种可能，这个孩子是张宇的。律师表示，如果张宇存在出轨行为，那么属于过错方，可以主张他少分或不分财产。而且我在哺乳期内，孩子基本上稳稳判给我。
我和张宇的共同财产就是我们婚后买的那套房子，目前还在装修。当时我们结婚没有要他家彩礼，婚后我怀孕了才提出买房，他家想直接住我家的房子，因为我家里拆迁，当时分了几套房子和一些现金，但是这个张宇一家并不知道，我们毕竟是相亲结婚的，感情基础不牢固，我年纪也不小，不是恋爱脑，所以我并没有让他们一家知道我家拆迁户的事情。他们一家一人得道，全家吸血，所以他们想直接住我家的房子，我不同意，我和张宇就一直在外租房，律师对我的做法连连表示赞同，您处理得很好，这样就算对方在胡搅蛮缠，对您的影响也会降低很多，而且他们对你的财产状况并不清楚，这样更容易同意离婚。婚后的房子我有一半钱是我的，一半是张宇家出的，装修也是我出的钱，我要拿到这套房子。律师点头表示难度不大，我这边将私人侦探的联系方式给他，希望他们联手尽快拿到张宇出轨的证据。算算时间，小三的肚子现在应该不小了。送走律师，我妈还是很担心。妈别担心，我会保护好你和宝宝的。张宇这边一家回家后并没有将他妈送去医院，而是自行回家处理。妈你咬住了，张宇将一个木棒塞到他妈嘴里，张宇妈裤子半褪，屁股上扎着一块陶瓷碗片，因为时间太长，周围的血液已经干涸和碗片凝固在了一起，公公连手也不洗，直接暴力地将碗片拔出来，只听见一声哀嚎，顿时血液喷溅了张宇和他爸一脸，沙发周围也溅的都是血，碗片被拔出来了，但是周围结痂的地方直接被撕裂，张宇顿时手忙脚乱地从香炉里挖出一把香灰，直接糊在了伤口上，然后用防水的大号创可贴直接将香灰一块贴在了里边。张宇妈疼得死去活来，儿啊这不行，妈太疼了，送妈去医院，去个屁医院，得花多少冤枉钱，碗大个伤口血止住就好了。是啊妈，咱家没什么钱了，你知道咱家的买房款都是借的，李沁这一走现在不给我钱了，我这根本没什么钱，小翠这边肚子也带了，天天给我要钱，我哪有钱送您去医院啊。张宇面色为难，这个死女人当初就应该让她全部出钱，咱家就不该出那一半，那不还是为了骗她出一半外加装修吗？要不她肯定不愿意买。对了，你上次给李沁买那保险生效了没？生效倒是生效了，可是现在李沁不回家，我们没办法呀。没办法就想办法，她生了丫头片子，现在还花咱家钱。翠儿现在肚子也大了，我看她那肚子准是个男孩，房子也买了，你那媳妇现在也没啥价值了，我们得弄笔大的。公公面色阴狠，阿 T 我突然打了喷嚏，怎么了，感冒了你？我妈立马上前问道，并赶紧从我手中接过了宝宝。没事，估计那一家在背后憋坏咒我呢，我没想到一语成谶。律师再度过来给我看协议的时候，带来了张宇和那个小三的资料。徐翠花，张宇同村人，父母早亡，之前一直打工供张宇读大学，可是后来张宇父母不同意，再后来张宇和我结了婚，这一家子水质是一点力都不想出啊，希望这个吸那个，这小三也挺可怜。我让律师，你的协议是张宇净身出户，但是我知道这一家不可能善罢甘休，所以我最大的让步就是把一半的房款还给张宇，但这是后招，我安心在月子中心继续住着，只等出月子去协商离婚事宜。这一个月张宇一家都没过来过，我也乐得清闲，我的身体调养得很好，气色红润。出月子那天，会所派了专车送我们母女三人，妈妈刚打开车门，一伙流里流气的人直接冲上来将我们团团围住，个个戴着大墨镜，纹着纹身，一看就很社会。欠的钱什么时候还呀？为首的一个脸上带着刀疤的男的一开口就让我还钱，你认错人了吧？什么钱认错？你老公是不是张宇？身份证号41120199995某某，没错吧？是，但是我不知道他欠什么钱，他欠钱你应该找他要。我故作镇静，但其实内心很慌，就是他让我来找你要的，他说你有钱，你们一家人如何我不管，但是欠债还钱天经地义，说着就想伸手推我。月子中心的司机这时候从车上下来挡在我身前，这位女士刚出月子，你们不要太过分，她老公一家不讲理是出名的，到底谁欠钱你们得搞清楚，我管你们，我们上门只认钱。说着一把将大哥推倒在地，甚至围着要动手。住手，要我还钱我总该知道是什么情况吧。与此同时，张宇和他爸正在楼背后的花丛中躲着。爸你这招真高，等他们发生冲突，这样我们就有机会下手了。李沁这女人真精，竟然不告诉我们她家是拆迁户，这么有钱，要不是赵寨的上门把家里底细都调查清了，我们还被她耍得团团转，还要我们给买房子，真不要脸。当初要不是看她工资高，独生女能刮下来油水，我才不和这种心机女结婚，等弄死她，这一切不都是我们的，还能拿到赔偿金，到时候小翠儿子一生我再娶个年轻的，那我也得找个小情人，我早看不惯你妈那个黄脸老太婆了。这两个人躲在暗处恶心地探讨着，仿佛已经看到了未来的美好生活。等听完他们的话，我才知道原来张宇这一家当初的一半途首付还是借的高利贷，现在一家人不按照约定付利息还失联。好家伙，这一家就主打的吸来吸去分币不出啊。我已经要和张宇离婚了，他借的高利贷我根本不知情，在离婚时我们会协商这笔钱怎么处理，你们要是觉得不合理可以起诉，不想还钱这可由不得你，你是张宇的老婆就得还。一个满脸横肉的大汉向前一步恶狠狠地说道。另一个瘦高个阴恻恻地说，起诉等法院判下来黄花菜都凉了，我们可没那耐心，告诉你今天不还钱就别想走。说着还挥了挥手中的棍棒，威胁之意不言而喻。走吧，上你家坐坐。不由分说地拉着我妈，压着司机，甚至还想上手来抢襁褓中的孩子。出于安全考虑我没有反抗，因为将带孩子回家住，所以我让我妈之前抽空回家，在家里装几个摄像头。一行人裹挟着我们几个到了家。我愿意替张宇还钱，但是你们要把张宇的借钱手续给我。
并且我不能接受那么高的利息，我只接受合法利息，而且现在扫黑除恶的形势很大，你们也不想惹麻烦是吧？我愿意支付法律规定范围内的利息。最后我们达成了共识。爸，人下来了。那娘们怎么没一块？不会在屋子里已经出事了吧？那我们不是坐收渔翁之利了，走上去看看。我正要送司机出门的时候，张宇和他爸一块从电梯出来，我们双方看见对方皆是一愣。只见这父子俩迅速地从电梯里出来，溜进了我家还没来得及关上的房门里。我跟司机道别感谢后打开了手机，看着监控正在顺利运行，才施施然进了门。你们来干嘛？老婆，我和爸来接你们回家。不必，我已经准备和你离婚，律师很快就会去找你。离婚？不行！张宇扯着嗓门大叫一声。屋子里睡觉的女儿顿时被惊醒，大哭起来。我妈赶忙进屋里哄孩子去。李沁，我告诉你，我不会离婚的。你明明是拆迁户，有钱的很却不告诉我，还逼我家买房子，现在房子快装修好了，你跟我提离婚。张宇，你早就出轨了，别以为我不知道。买房的钱也是你借的高利贷，人家都找我家来了。这场婚姻你出啥了？我还没出月子，你妈你爸就要对我动手，骂女儿是赔钱货，你管过一句吗？想起上一世的遭遇，我恨不得吃这一家的肉，喝这一家的血。可现在我有了女儿，有了软肋，我想明白了，我不能和烂人纠缠。这种无底线的人最是难缠，他们没有原则，没有良心，没有道德。复仇是会快乐，但和他们多纠缠一天都会破坏我的磁场和功德。只有远离这些猖鬼，保护妈妈和女儿才是我该做的。张宇，别再拖拉了，赶紧动手，时间越短越好，才好嫁祸到刚刚那群讨债的身上。听了这话，张宇登时向我扑来，我才惊觉这俩人不是来找事的，是来杀人的。我想起怀孕的时候张宇给我买的高额保险，原来他们早有谋划。张宇向我冲来，将我按倒在沙发上，公公则是向着卧室走去。妈妈，关门关门！我朝里边吼道。我妈听见也赶忙向门口冲，关到一半被公公用手抵住，一人在门内，一人在门外，陷入僵持。张宇听见我的叫喊，怕招来人，一手捂住我的嘴，一手伸着去拿沙发上的抱枕，他想捂死我。我拼命反抗，可是刚刚恢复的身体使不上力气，只能惊恐地看着他将抱枕死命地按在我脸上，面前陷入黑暗，氧气在一点点消失。就在我即将窒息濒临死亡的时候，我听到咚的一声，是去而复返的会所司机，他手中拿着一个碎掉的花瓶。张宇倒在地上，鲜血顺着头流下。司机见我无恙，转身去和公公缠斗起来。我急忙过去和我妈将宝宝护在怀里，正准备拿起手机报警的时候，警笛声响了。不到一分钟，警察出现在门口。原来司机走的时候越想越不对，害怕我们出事，直接报了警，并且返了回来。看见门虚掩着，听见里边的动静就冲了进来。张宇被警察送进了医院，公公被当场逮捕。我向警察提供了监控，证明这两人上门故意杀人骗保，会所司机当场被定义为正当防卫，见义勇为。婆婆在家左等右等，不见两人回来。她的伤势比之前更加严重，虽然不流血了，但是化了很多脓，几乎烂完了，甚至牵连到了腿，没法走路。张宇出门前说搞到钱回来就带她去医院给她治疗，可是一天了，两人也没回来，她打电话也打不通，她只能打电话给徐翠花。等她被送到医院的时候，医生告诉她，你这创口已经化脓，这时间拖得太长了，尤其是还用香灰，创面越变越大，还感染，必须从腰部以下截肢，否则命都保不住。婆婆当时如遭雷击。这个时候她手机响了，是张宇母亲吗？患者现在脑出血在急救，情况危急，麻烦尽量来交住院费。等她和徐翠花赶到医院的时候，医生正拿着手术同意书在等着她。家属，患者情况危急，请决定要不要抢救。救救救，医生，我就这一个儿子，你救他，把手术同意书签下去缴下费。但是我必须说，您儿子这情况救回来也是植物人或者偏瘫。一听这，婆婆犹豫了，再一看手术金额30万，她当时放下了拿笔的手。医生，我打个电话尽快决定，情况危急等不得。他先是打给公公，一直无人接听，没办法只能打给我。气儿，张宇现在在市医院做手术呢，你赶紧来交手术费。我知道，让他死吧，我会准备后事的。不等他继续说，我直接将电话挂了，不管他再怎么打都不接。好了没？到底做不做手术？最终手术没有做成，婆婆根本没钱，只能签了放弃抢救书。徐翠儿一看，好家伙，张宇死了，还是因为没钱做手术死的，当时闹着要去把孩子打了。婆婆苦苦哀求，这是老张家唯一的希望了，可是徐翠儿根本不听。当时你们看不上我，我供张宇读书，他有文化了，你们看上我了，转头娶了城里媳妇。张宇软饭硬吃，想做凤凰男，又看对方怀的是女儿，哄骗我给你家生儿子，说搞到钱就娶我。现在张宇死了，你们分币没有，我要这累赘干什么？你这死老妖婆还得截肢，这都是你们一家的报应。说着丢下婆婆转身走了，独留下婆婆在医院站都站不起来。我得到消息，立马去医院办理了张宇的死亡手续。当时为了哄骗我买保险，也买了自己的，那可是一大笔钱，刚好可以做未来女儿的养育基金。公公因着我提供的监控证据确凿，故意杀人罪未遂，被判处无期徒刑。领到老公保险的那一天，我看着账户里的钱数字真长啊，买的额度还挺高。之前的房东通知我去把房子里的人接走，不能让他屋子里死人。我去到之前租住的房子里，里边臭气熏天，锁没换，我很轻易地进了门。婆婆躺在床上，她几乎已经无法行动了，身下的创口烂得越来越严重，甚至还能看见蛆在血肉里爬行啃噬，床上都是她的屎尿。你个毒妇，你把我儿子的保险金还我。事到如今，婆婆的嘴依然恶毒，是，我是拿了一大笔保险金，
可那又怎样，我才是第一顺位继承人，我就算不给你，你有什么办法？你这个样子出门都难，想要钱你就去起诉我呀。你们一家合谋想杀我的时候，没想到今天吧。看着眼前婆婆的样子，我的内心痛快至极。重生之后，为了女儿，我本不欲再与这家人纠缠，可是谁让他们贪得无厌，最终祸临己身，这都是报应。气儿，求求你了，是妈错了，我不要很多，你就给我一点钱，让我去治病吧，我给你磕头了。看着咚咚咚磕头的婆婆，我的内心毫无波澜。房东怕你死在这，让我带你走，我这就送你回老家。说着上来几个人，这都是我从月子会所保安里找的，他们直接把婆婆用毯子一包抬着就出门了。我将她送回了她乡下的家，关上门。我知道下次再来的时候就是后事的时候了。乘着车返回的路上，我看到路边有一个人十分眼熟，徐翠花。她在一个大腹便便的老头怀里，小腹看上去已然平坦了，也是一个可怜之人，我不禁还有些伤感。回到家，我给月子中心送了一面锦旗过去，又给司机和保安们一人包了一个大红包。等我忙完回家，妈妈做了一大桌子菜，女儿正躺在摇篮里睡觉，真好。番外，今天是女儿一周岁的生日，我给她举办了抓周宴，我的朋友们还有月子会所相熟的人我都叫来了。面对着周围围成圈的物品，女儿不为所动，竟然直直地爬向了宋岩月子会所老板，小手紧紧抓着人家裤腿不松手。我尴尬地想上去将女儿抱起来，谁知宋岩抢先一把抱起了女儿。宝宝眼光真好，这是相中叔叔我了是不？我妈在一旁笑得一脸慈祥，周围的人也都打趣起来。要不要试试？宋岩向我伸出了手，看着这一大一小，我嘴角勾起一丝笑容。既然是宝宝看上的，那我勉为其难考虑一下吧。全文完，感谢观看。